哎呀，今天花了美美就臭美啥呢？天天化妆化妆，化妆也能饭吃吗？你这妆也没比他淡呀，还是我来吧。这三个土，这还没到月底呢，我才不吃土。这三个食，不就是个磊字吗？符合我光明磊落的性格。你等一下，这三个水，我五行又不缺水，我还是选这个磊吧。 怎么又是啥都过？哼，专吃你的嘴硬！哼，哇哦，你不错呀，真香！姐姐，到你了！哎呀，上了人家妆花了，这三个土。 大师说我命里缺土，就你了。啊，大师说的对呀。大师没跟你说你命里还缺钱吗？好像就我一个人缺似的。